小猫咪正在努力抓晚餐呢，好不好抓呀，小老大？哎呀，真不容易。那里面不是有老鼠就是有麻雀。这边没希望了，到那边瞧一瞧。哎哎，往那去干嘛？这是要上房揭网吗？别上来喂，危险的！小老大，哎，下来给你加餐。真的吗？真的，我下来给你好吃的。下来给你吃羊奶罐。小老大不爱喝水，给他备了奶罐肉，非常适合喝水少的猫咪。虽然是湿粮，但不加一滴水，人食用级别的羊奶加肉，打开就是浓浓的奶香。光吃干粮不喝水，湿粮就得喂一喂。先吃羊奶再吃肉，营养丰富又可口。怎么样，小老大，晚餐满意吗？